美丽的黑天鹅，我会找到男朋友吗？不会，我不会，我不配吗？我不会找到男朋友吗？盘点那些能听懂人话的动物。哇哦，就像假的一样，你动一下。Top 一，向右看齐，向前看，坐，看看看，坐好。Top 二，兄弟，青海黄来找。啊，不知道啊，不知道吗？是吧？那我问下一个哈。Top 三，Top 四，你能听懂我说话吗？明白我说的意思吗？那等下按照我说的去做，知道吗？不要张嘴说知道了，张开嘴说知道。你说竭力知道。那竭力知道了吗？超普，可以 say 呜呜，可不会可以 say 呜呜，可不会可以 say I love you， 可不会可以 say hello， 可不会。Top 六，快别找事了，上了罪吧。你要往那一爬吧，你可会享受了哈！怕你这货我都要血命了，我呀。Top 七，哦，完了，把毛毛的零食撒了。没事，一条狗它也不嫌脏，它也不知道什么叫埋汰。嗯，你把它装回去就行了。Top 八。为啥不拿尾巴垫一下呀？你刚上完厕所。哎呀 ，Top 九，转过来嘛。哎，可以交流了。Top 十，乖乖。Top 十一，你是什么呀？对，那晚上是不是应该小点声说话呀？像哥哥一样啊？啊，大点声说。对，记住了吗？ Top 十二。哎，兄弟，我明年旺不旺？声音大一点，我明年旺不旺？谢谢啊，兄弟，再见。Top 十四，布诺，你居然没撞到玻璃耶，星期四。Top 十五，把猴子拿过来。嗯，对，把它拿过来。哎呦，我的宝贝儿哎，真聪明！来，过来。嗯，真乖啊！谢谢，谢谢小七，谢谢。哎 ，Top 十六，小狗，小狗，你以后就叫来福。Look， 别发呆，看我。来福，坐下，挺好，让他坐下了。来福，你叫什么？招财吗？常威。Top 十七，漏了，骗你喝。Top 十八，来了大哥，来，给你吃个鸡肉来，
了是吧？你知道咱今天为啥吃鸡不？啊，来再吃一个，因为这只鸡残了。你说咱明天吃点啥呀？花？哎呦我的妈！不吃了，啊。Top 十九，长得美吗？真的吗？确定吗？实话吗？我长得美不美？真的吗？我长得那么美吗 ？Top 二十，牛牛，你走到这边，这边，我过那边，好不好？再往前走一点点。谢谢牛牛。Top 二十一，来啊，给大家看一下我家狗的绝活啊！准备好了吗？立正。Top 二十二，来，咪哥把药吃了，驱虫的。你把药吃了，我给你叫个好听的。爹，爹，爹，满意了吧？我真服了，养了个什么玩意儿？没说你，没说你。Top 二十三，妈妈，这个小毛毛打了孩子，是瘦瘦，这是邋遢熊，不能说。听懂了，还有点懵，还有点生气，姑姑你好搞笑。Top 二十四，有左伯爱你，我是养不起你了。新主任一会儿就来接你，行不行啊？哎呀，你就走吧。你抱我干嘛？这个新主人家顿顿有肉吃，每顿都有大鸡腿。你看心动了吧？哎呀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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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去吃香的喝辣的吧。松开吧，松开。Top 二十五，再请个水牛牛。哇。Top 二十六，每天拉了个脸干啥呀？你别跟我叫花，你有什么烦心事儿吗？啊，你还不乐意了？你瞅你长得跟个猪似的，鼻粗扁胖，五大三粗，你像个小朋友吗？真的，我现在都瞅不着你脖子在哪儿，你是根本不会长胖吗 ？Top 二十七，出来！人家说这狗长得真好看是夸你呢，你咋这么不识好歹呢？我跟你说，快出来！好，你不是狗，行了吧？你不是，我是。你不是狗，你是啥？啊，你瞅我干啥？一天就往死里做！你跟我说你不是狗，你是啥 ？Top 二十八，去吃饭。他来劲了，跟个人似的，这家伙哪儿去坐？你瞅瞅，要吃？你说咋弄？就把人这边拜。Top 二十九，吃不吃绿豆？再说一遍，吃不吃？Top 三十，